有酷炫新潮的遥控飞机，有非同凡响的遥控车，还有海阔凭鱼跃的遥控船。这里就是双马遥控玩具的精彩世界，体验遥控激情，双马遥控系列。看，这就是双马9093飞艇直升机了，它的造型独具特色。圆圆的头部好像蜻蜓的鼓鼓的眼睛，灵活地辨别着方向。而在它的里部隐藏着飞机的大脑，以及动力源、电池系统，都被这圆圆的头壳包围着。一方面可以加强美观感，另一方面更可以加强抗撞击。这款机型的螺旋桨采用了传统的单片桨的设计，更有力地支持在空中的各种动作的表演。尾翼底端的单片螺旋桨有着精确的弧度，使得对方向操控的精度无疑有着良好的表现。再看一下它精准的遥控系统，左、右、上、下转向系统。好了，我们可以拿着飞艇到广阔的天地里飞翔了。但一定要注意，不能到强风或是恶劣的天气里飞行，一定要找一个空旷的环境飞行哦。准备，起飞，前进，左转，低飞，盘旋，俯冲，右转，悬停。这就是神采飞扬的空中飞艇。最具明星气质的9080 Airmas 是双马遥控飞机家族中模型玩具化的典范。它的机头更加锐利，更符合在高速的飞行中的流体力学的设计原理。它的顶部是由平衡杆加上下共4片的主旋翼组成，是国际流行的飞机模型的组成结构之一。其设计理念是正轴反向的结构运用，使飞行更加稳定。机尾的连接杆有着非常好的刚性和韧性，保证操控方向的灵敏和反应的迅捷。尾翼是单片纵向旋转，对操控者遥控水平和能力提出了更大的挑战。再让我们看一下它的遥控系统。油门操纵杆、方向操纵杆，以及油门微调和副翼微调，真是应有尽有。还是看一下 Airmas 的表现吧。前进，左转，低飞，盘旋，俯冲，右转，悬停，侧飞。这就是空中芭蕾的实践者 Airmas， 任我翱翔，双马遥控飞机。双马直升机9081闪亮登场了。双马9081的设计灵感源自对鸟类仿生学的深度了解，它的头部会让人联想起禽鸟的头部外形。它的螺旋桨是采用最先进的双桨设计，还有圆形尾翼，无不渗透着双马科技的结晶。它的遥控系统增加了油门、方向和进退的微调，遥控的精准度大大提高了，使遥控的技术可以更淋漓尽致地发挥。好了，我们可以试飞一下了。前进，左转，低飞，盘旋，俯冲，右转，悬停，倒飞。记住它，内外兼修的双马9081直升机，任我翱翔，双马遥控飞机。最轻的直升机飞来了，它就是双马9092神艇了。神艇的重量轻，对气流的敏感度最高，所以它最显著的特点是只能在室内飞行。它的螺旋桨是主回转轴上下圆形旋翼设计，尾部采用圆形旋转翼，横向的旋转无疑大大提升了飞行的稳定性。它的头部同样采用 EPS 的圆弧设计，像蜻蜓的眼睛。
神庭的操控系统相对简单，是相当不错的初级入门选手的选择。Let's try。当你是个新手时，建议你先试着将直升机靠近地面，这样的安全系数最高，飞机不会受到伤害。当然，你也不必过于小心谨慎，即使飞机有破损，神庭还有多款易损件更换。当你对你的飞机性能和方向有了一定的把握，就可以放开手脚，全方位地体验一下飞行的乐趣了。起飞，左转，右转，爬升，倒飞，感受室内飞行的乐趣从神庭开始。任我翱翔，双马遥控飞机。